据台湾媒体报道，杨丞琳十七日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男友李荣浩默默坐在三楼包厢，戴着口罩观赏女友演出，而激动时更跟着节奏拍手，两人虽然隔空但低调放闪，也被眼尖歌迷抓包。回顾上次李荣浩在台北小巨蛋开唱时，杨丞琳神秘现身，两人合唱年轮说，演唱完毕后李荣浩冷不防亲了杨丞琳一下，掀起全场高潮。李荣浩也说，谢谢我的女朋友杨丞琳。杨丞琳下台后，李荣浩万人面前向杨丞琳告白，谢谢我的女朋友杨丞琳，给大家一个小小的惊喜，谢谢她一直陪着我，我喜欢她，她知道我在想什么，因为她是杨丞琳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男友李荣浩也戴着口罩默默坐在三楼包厢。下午记者询问经纪人时，经纪人表示，我们昨天晚上很晚才结束工作，要看是否来得及。而李荣浩默默低调出现在三楼包厢，也被眼尖粉丝抓包，两人隔空低调放闪。不过杨丞琳两场感谢名单中并没有提到李荣浩名字，仅以感谢我的家人好友简单带过，将恋情回归低调。